兔爷全不干人事儿。恼火，不信你硬得起来。豆瓣60万人给出评价高达8.4分，好于95%的剧情片，好于97%的惊悚片。这部2009年上映，由陈国富、高群书联合导演的谍战片《风声》一直被奉为谍战片的天花板级别的存在。你一定听说过这么一句话：风声之后再无传奇。而这部电影豆瓣热门短评里频繁出现的关键词是百合、卖腐、黄晓明、苏有朋、鬼片、大尺度。其实当年电影上映后，观众讨论最多的也是这些词。大家关注的点并不是风声里的谍战元素，而是各种大尺度的刑讯以及演员的表演。现在被质疑演技差的黄晓明和苏有朋，当年在风声里的表演可以说是极其的惊艳。而当我又把这部陈年老片找出来重新看了一遍后，发现有很多细节当年看的时候全被我遗漏掉了。当你真正读懂这些细节，才会明白人物的行为动机。接着看下去，我会给你讲一个不一样的风声。风声的故事开始于对日抗战的中期，国民党副总裁汪精卫私自与日本苟合。1940年3月30日，在南京成立新的国民政府，实际上就是日本在侵华战争期间扶持的傀儡政权罢了。汪伪政府成立后，中国的抗战进入了内忧外患的时期，但在日军占领区都潜伏着地下抗日组织，积极出日出歼。因为当时杭州紧邻上海、南京，交通方便，日军兵力又相对薄弱，成为了国民党军统特务和共产党地下组织秘密活动的重要据点。抗日反伪力量发展迅猛，接连刺杀不少的日本高级军官和汪伪汉奸，首当其冲的便是汪伪政府保密局特务处处长叶剑波。1942年10月10日，他包下饭店，邀请隐居北方的政坛泰斗吃饭，真实目的其实是想劝说对方参加汪伪政府的庆典，拉拢成自己人。汪主席非常敬仰您，特别交代下来，让我今天一定请您老到观礼台就坐，哪怕就1分钟。从这位北方政坛泰斗的表情可以看出，他并不想出席这个狗屁典礼。别说1分钟了，就是1秒钟也不行，一旦被拍下，那可就真百口莫辩了。自己在北方隐居的日子好好的，干嘛背负汉奸骂名，还得提防暗杀？但他也有点担心，假如自己不答应的话，能不能活着走出这家饭店？见老者似乎没有想来的意愿，叶剑波开始下猛料，一共说了2段话。第一段话强调己方阵营日趋壮大，连唐生明将军都到南京跟汪主席合作了，还有齐燮元、何新建、李长奇。第二段话强调敌方阵营日趋衰败，目前重庆方面是节节败退，蒋介石四面投降是迟早的事儿。值得一提的是，叶剑波嘴里的齐燮元、何新建、李长奇确实是大汉奸，但在汪伪政府一路做到军务处处长的唐生明却是国民党的卧底。他奉蒋介石之命，为掩护上海、南京活动的军统特务才打入汪伪政权。这位大佬在解放战争中还积极参加湖南和平解放运动，功勋卓著。新中国成立后，担任过几届全国政协委员以及第6届全国政协常委。从这里也能间接看出，汪伪政权政府里有很多高官其实是国共卧底。叶剑波正说着呢，上菜铃声响起，服务员赶紧走到传菜口端菜。他端着菜径直朝桌面走去，半路被拦下，检查盘子里有无武器。对方正在查看时，饭馆的玻璃突然被砸碎，所有人吓一十八枪。在自己的地界，仅仅是一点声响便被吓得如同惊弓之鸟一般，说明局势并没有叶剑波说的那么明朗。汪伪政权如今岌岌可危，国共两党在面对汉奸这个问题上，态度可都是除之而后快。这里的粉蒸鸡可是纯正的重庆味儿，您隐居在北方难得一场。范老先生，您好歹给我一个交代。叶剑波完全没有抢救的必要，当场死亡，当局上下是一片惊慌。紧接着，各种暗杀活动在全国各地大范围的掀起。华东方面军第10军中将司令官柳川平助被投毒暗杀，日军34师团指挥官宫本武藏被一丈红暗杀，第15师团的田中茂大佐被一斧入脑暗杀。
关东军防疫及水部研究基地遭袭，华中派遣军运输车被炸。这里简单介绍一下报纸中提及的柳川平助关东军防疫及水部。柳川平助是日本的乙级战犯南京大屠杀的重要罪魁之一。我们比较熟知的南京大屠杀的主犯谷寿夫就是他的手下。现实里柳川平助并没有被刺杀，1945年1月日本战败前病死。导演在电影里让他被暗杀身亡，虽然不符合史实，但非常过瘾。关东军防疫及水部则是臭名昭著的日本关东军731部队，他们假借研究防治疾病与饮水净化，使用活体中国人联军战俘进行生物武器和化学武器的实验。具体罪情我就不细讲了，总之他们做下的恶简直罄竹难书。想了解的可以去看日本 NHK 电视台播放的纪录片《731部队的真相：精英医者与人体实验》。好多人说风声是群英荟萃，主演都是当年的一线好演员，然而再看一遍你会发现里面出场不多的配角也都是好演员。比如开头的这一幕戏，饰演叶剑波的是段奕宏，饰演隐居北方的政坛大佬的是朱旭老爷子。这两位演技有多好，代表作有多少，我就不多介绍了吧。饰演我党地下工作者的女演员是刘薇薇，最广为人知的角色是我的团长我的团里迷龙的老婆。在电视剧里，她拿着枪把团长赶到树上，还差点没把他杀了，没想到在电影里竟然如愿了，这一枪多少带点个人恩怨。日本特务科机关长武田发现暗杀活动都是由地下抗日组织老枪策划的，他已经活捉枪杀叶剑波的地下工作者，只要撬开他的嘴就能顺藤摸瓜抓到老枪，将地下党一网打尽。这件事情被武田安排给伪军特务处处长王田香亲自审问。王田香将来自斯里兰卡的香料涂抹在地下工作者的身上，旁边的恶犬流着口水，闻到香料的味道后更是狂吠不止。这只狗叫巴妞，最喜欢这种香料，已经吃过不下几百个人。说吧，早晚都得说。王田香自然希望他尽快服软，但很明显眼前的这是块硬骨头。见他仍旧不打算说一个字，索性将香料一股脑泼到他身上。谨慎起见，王田香先用水洗干净手，然后吩咐手下放开了恶犬。巴妞，按理说用刑用到这种程度，一般人早就招了，求能死个痛快。但这位地下工作者被恶犬撕咬后，即使奄奄一息，仍不出卖同志。无计可施的王田香只能找外援，擅长用针的高手六爷。此人原本是针灸大师，战乱时期为了糊口干起了行刑的买卖。只不过六爷动刑的方式别具一格，是给人体特殊的穴位扎针。这些穴位只要将针扎进去，将痛不欲生，是从骨头里开始疼。而且六爷还会在针上涂抹增加痛觉的药水，让痛楚增加100倍。许多地下工作者最后都倒在了这一步上，几针下去就全交代了。这位新抓的女同志自然也没扛住，5针下去便说了实话。那女的招了。她的确是老枪的部下，他们每次行动之前都会有人在城隍庙前的告示栏分别给他们贴发指令，指令都写在彩票广告上，这是从他家搜出来的。他有见过贴指令的人吗？撞见过一次，是个瘸子。聂海花是清末明初金松岑、曾朴创作的长篇谴责小说，对封建知识分子与官僚士大夫的虚伪造作和庸腐无能批判，甚至连鲁迅都称许聂海花结构工巧，文采斐然。彼时这本书算畅销书，地下组织将之作为电码的母本，以此掩人耳目。毕竟家里有这种书很合理吧，没毛病吧。既然知道地下抗日组织负责贴指令的人在哪里，王田香自然要带着自己的人去城隍庙蹲守抓人。果然发现人群中有个瘸子，胸前挂着布兜，一瘸一拐地走着。饰演瘸子的是祢大红，在最近热播的《狂飙》里有精彩演绎。不过大多数观众更为熟知的可能是他饰演的苏大强了。为了避免打草惊蛇，特务们慢慢靠近，企图将这个瘸子活捉。然而一个手下突然跑到王田香面前，汇报了一个重要的情报。处长，我认识那个瘸子，他是我们司令部的清洁工。王田香思索片刻后觉得不对劲，赶紧取消行动，让特务们撤。
他认为贴告示的瘸子既然是司令部的清洁工，可以合理判断给他情报的人潜伏在司令部里，当场抓捕只是抓一人，审讯未必能套出话，还容易打草惊蛇。不如放长线钓大鱼，先不抓，而是设计将司令部的卧底揪出。所以王田香才会在关键时刻终止行动，并将情报上报给武田。不做，线报显示这个卧底代号叫老鬼。我来下个套吧。武田说完话，镜头切给王田香，这个眼神可以说是意味深长。既然武田已经通过线报知道司令部里有卧底，连代号都清楚，那为什么还要派自己去抓那个瘸子呢？假如真抓了会怎么样？武田其实并不是那么信任王田香，让他去抓人就是在试探而已。假如王田香明知司令部有内鬼还抓人，就会有通共的嫌疑，那是在故意打草惊蛇，给组织通风报信。所幸王田香通过了试探，这样的话武田才能放心的把后续捉鬼的任务安排给他来做。之所以这么谨小慎微，是因为武田很重视这次的行动。他爷爷曾在沙河前线作战时受不了压力，选择自裁自杀，这导致武田的家族一直备受歧视，被扣上了怯战的帽子。半个月前的军事会议上，甚至有名军官当众对他嘲讽，武田哪咽得下这口气啊？用笔直接戳穿对方的脸，这种行为自然受到惩罚。他被要求1个月后遣返回国反省。在此期间，他查到地下抗日组织的领导人是老枪，卧底是老鬼。为了能将2个人捉住，立功雪耻，他不惜下跪揽下了此事。私はもうすぐ戦場を去る身ですが、敵を葬る最後の機会をみすみす逃し、加盟に泥を塗るわけには参りません。为将老鬼揪出来，武田设下极其歹毒的圈套。10月28日的上午，他给剿匪司令部发布一条密电，内容则是：近期恐怖活动猖獗，我方情报渠道似已遭渗透。帝国中将挂位良夫竟邀剿匪司令部张司令及其有关人员，于10月31日晚9时往西郊百草堂检讨情报作业流程。汪伪华东剿匪司令部收到这条密电，译电组组长李明玉将密电翻译成了书面语形式的机密文件。收发专员顾小梦将这份文件送到了军机处处长金生火的办公室。剿匪大队长吴志国刚好也在这里，走近前瞟了一眼那份文件。金生火拿着文件送到司令的办公室，但是司令这天刚好不在，于是文件交给了司令侍从官白小年，给的时候还调侃了几句。白小年不想搭理他，白了一眼，看了看文件，放到司令的抽屉里。这份由武田发出的要开会的密电自然是假的，不过是鱼饵罢了。假如几天后那个瘸子出来贴彩票广告，就说明司令部有卧底。2天后的城隍庙，潜伏的特务们发现那瘸子果然来贴广告了。彩票广告上有2排数字，表面上是彩票号码，其实是加密电码，每一串数字对应的是之前搜出来的孽海花里面的某个字。密码母本在手，自然很轻松地破译出这上面究竟写了什么。很明显老鬼中计了，将武田发出的在百草堂开会的密电当真，通过城隍庙的彩票广告想让自己的同志当天去百草堂刺杀。可以确定卧底就在剿匪司令部，接触文件的5个人都有嫌疑。这5个人分别是译电组组长李宁玉、收发专员顾小梦、军机处处长金生火、剿匪大队长吴志国、司令侍从官白小年。为了不打草惊蛇，武田没下令抓人，而是让他们去球庄开会。于是这天晚上，几个人便接到开会通知，被连夜送到了球庄。这个庄园原先的主人姓裘，是个土匪头子，趁乱世发家致富，于是买地造庄园。造好的庄园名声显赫，人称裘庄。可能是园子太好，名声太大，现被华东剿匪总队接管。车进入庄园后没有停留，一路开到深处才停下来。正前方是2座小土山，土山上各自建了栋相对而立的小洋楼。这里被日本人征用后，这2栋楼就变成行宫，接待高级官员。只不过在夜色的笼罩下，2栋楼变得阴森可怖，让人心绪不宁。